第5621集，与黄傲雪美眸一凝，看了看隐无神山，又看向天心老祖道：“抱歉，天心老祖，那隐无神山是我万虚的禁地，除了我义父外，谁也不准靠近，我不能放你过去。”天心老祖冷声道：“如果我偏要过去呢？”与黄傲雪目光一寒道：“那我只好得罪了。”他话音落下，周围所有万虚神殿强者铺天盖地，密密麻麻，全部呼啸而来，将天心老祖团团围住。只要他一声令下，所有万虚强者出手，足以将天心老祖碎尸万段。当然，这么做的话，代价必然是惨烈的。天心老祖执掌天碑，就算被杀死，他所拥有的力量也足以将大半个万虚神殿摧毁，到时候万虚神殿就算拿到天碑也不可能守得住，只为他人做嫁衣罢了。但是不管如何，与黄傲雪都不能放天心老祖进去，否则万虚神殿颜面何存？何况那隐无神山如此重要，要是灵气被天心老祖扰乱了，那也是麻烦之极，那就是要撕破脸皮了。我无意与你们万虚争斗，只要你们放我进去，我只收取一道机缘，事成之后我可以给你们一颗天碑丹。天心老祖手掌一翻，掌心浮现出一颗古老的丹药，上面镌刻着天碑的特殊符文，灵气充沛之极。与黄傲雪看到这颗天碑丹，眼眸微微一动。天心老祖道：“这颗天碑丹蕴含着天碑的灵气，可以帮羽皇古帝疗伤，你们只要放我进去，这丹药就是你们的了。”他脾气虽然狂傲，但并非愚蠢，如果能妥善商量进入，他自然也不想鱼死网破，毕竟这里是万虚的地盘，真要打起来只有两败俱伤的下场。见到天心老祖这颗丹药，全场万虚强者们顿时一阵骚动，羽皇傲雪也有些犹豫拿捏不定。这个时候，浮屠玄凑到他的身边耳语几句，羽皇傲雪美眸中目光一亮，点点头向天心老祖道：“天心老祖，我们定个约战如何？”天心老祖道：“什么约战？”羽皇傲雪道：“你出手，我接你三招，你若能在三招之内击败我，我便放你进去，你若输了，你便马上离开，但不管是输是赢，你这颗天碑丹都要交给我。”闻言，天心老祖哈哈大笑道：“小姑娘不知天高地厚，你以为你是轮回之主？就凭你这点实力，要是接我三招，你必死无疑。”羽皇傲雪挺起胸脯，一副傲然的姿态，手中祭出长剑，身后冰云古灯催动，说道：“那你出手便是，要是你真能杀死我，那也是我技不如人，万虚不会向你复仇，你也尽管可以进去收取你的机缘。”天心老祖大笑道：“哈哈哈哈，好，很好，小姑娘，你有当年冰神天尊的风范，我便跟你切磋切磋，不管是胜是负，我这天碑丹给你也无妨。”说罢，天心老祖抽出一剑，又将手中的天碑丹直接丢给了羽皇傲雪。羽皇傲雪收下天碑丹，见他这么好说话，心中也不以为意，因为他知道这颗天碑丹蕴含着天碑无数的因果痕迹，要是羽皇古帝真的服用了，就算能迅速疗伤，也必定被种下因果，以后有无穷无尽的麻烦。但是他相信羽皇古帝一定能有解决的办法，当下便将天碑丹转交给羽皇爷，嘱托道：“拿去给我义父。”羽皇爷听着羽皇傲雪的吩咐，真是如闻天籁，浑身颤抖，恭敬地点头道：“是，傲雪小姐。”当下便带着天碑丹转身离开。天心老祖见状微微一笑，心想
要是羽皇古帝真敢吃下我这颗丹药，被我种下无数因果痕迹，他以后就麻烦了。羽皇傲雪斜握长剑，遥遥与天心老祖对峙道：天心老祖，请了。天心老祖提剑在手，笑道：好，就让我看看你这个冰神传人有没有资格接下我三招。两人之间的战斗一触即发。叶晨和古永霄远远看到这一幕，古永霄道：尊主，是时候了，我们马上去隐无神山，布置大阵陷阱，等那天心老祖踩进来。叶晨道：就怕他进不来。古永霄道：不会的，天心老祖此人脾性凶狠，不管如何他都会不惜代价冲杀进来。他是天碑灵体，想要铸造肉身实在太难太难了，失去了青莲铸圣法，他只能依靠轮回星日的赐福，要是错过今天，他要再等百年。叶晨点头道：好，那我们便去隐无神山。当下叶晨和古永霄又化作了乌鸦，向着隐无神山飞去。这乌鸦的变化自然也是幻术，一路破空飞行，两人很快就来到了羽皇天界的尽头。巍峨高大的隐无神山近距离出现在两人的面前，诸般仙气喷薄，云蒸霞蔚的景象令人心旷神怡。只见在隐无神山外有一层层禁制符文环绕，这些禁制凝聚成一个巨大的蛋壳一般，将整座隐无神山都笼罩了进去。而在隐无神山外围，还有一个个身穿重型盔甲的强者在镇守着，还有许许多多的战斗傀儡、符文傀儡、巨石傀儡等等，一头头护山神兽仙禽飞动着，防守非常的严密。叶晨和郭永霄化身乌鸦，无声无息的就飞到了隐无神山外，并没有引起那些镇守者的注意。居然是他！突然间，郭永霄发出了一阵惊异之声，目光望向下方的一个镇守者。叶晨也沿着古永霄的目光看下去，只见下方有一个镇守者显得特别瞩目。别的镇守者都是身穿重甲，手里拿着重型的枪戟兵器，但那个镇守者却是一身粗布衣衫，壮健沉稳的肌肉如雕塑般显现出来，手上没什么兵器，只在身后背着一把弓。与他那简陋的衣着相比，他身后那把弓则显得绚丽夺目，宛如是用星辰陨石铸造而成，沉着厚重，弓弦是远古神龙的龙筋，上面流动着玄奥的符文，每一道符文都好像是什么古老的图腾，让人看上一眼就有种心神震撼的感觉。更为特别的是这个布衣背弓的镇守者，脸上戴着夜叉面具，并没有显现出自己真实的相貌。那人是谁？叶晨吃了一惊，也感到那镇守者的不凡。是陀底天宗十大护法夜叉之一，名叫江霄云，号称大翼王，修为已经无限接近天地，想不到他居然也降临到现实世界，为羽皇古帝助力。古永霄脸色一沉，深深感到忌惮，原来这人也是十大夜叉之一。陀地天尊有十大护法夜叉，叶晨以前也见过一个，那就是执掌五级道书的浮屠玄。这个江霄云也是十大夜叉之一，看气息比起浮屠玄更厉害许多。无无时空的强者，即便是接近天地的强大存在，降临到现实世界后也会受到诸般制约，修为不能完全的发挥，最多只能到仙帝的地步。因为仙帝就是太上世界修炼体系的顶点，一般来说现实世界不可能有比仙帝更强大的存在，更强大的话就会受到无无时空的接引，要破空飞升，不能再留在此世天地。所以一般无无时空的强者，如果不是有非常重要的事情，都不会降临到现实，一则是会受到真理大道的制裁，
道心遭受反噬。二则，降临现时修为大大被限制，自身实力发挥不出来，如同一个富可敌国的大富翁被扔到一个穷乡僻壤里面，许多手段都无法使用，那真是难受之极。但这个江霄云和以前的浮屠玄一样，也降临到半虚，为玉皇古帝效命，他显然是有绝对忠诚的信仰。那是对玉皇古帝的信仰，对未来古神之主的信仰。如果不是因为这份信仰，像浮屠玄、江霄云此等强者，不可能放弃五五时空的花花世界，降临到现实这片无趣的天地。现实只有一条时间线，五五时空有无数的可能，抛开修炼体系不谈，五五时空的乐趣也不是现实世界能够相比的，那才是真正的花花世界，有无穷乐趣。尊主，我们小心一些，不要被这江霄云发现了。这个江霄云掌控着一门33天神术，名为易落天射术，一手剑术在五五时空几乎可以算第一，非常厉害。他身后背负的弓叫大义弓，也是易落天射术的半生神器，杀伐也是极其恐怖，他甚至曾经越级射杀过天帝，要是被他发现，我们就危险了。古永霄语气之中带着深深的忌惮。江霄云号称为大义王，虽不是天帝，但依靠着大义功与易落天射术，他甚至能越级射杀天帝，实力可想而知。就算在现实世界里面，他修为被大大限制，但绝对也是无比恐怖的存在。不然的话，玉皇古帝也不会派他镇守隐无神山。古永霄只怕暴露，连忙加强幻术，然后与叶辰飞向隐无神山。隐无神山有禁制守护，但叶辰掌握大荒偷天术，可以将那些禁制符文偷掉，从而无声无息地潜入进去，不会惊动旁人。